铃木 UY125买回家第一件事我就是换了一个尾箱啊，不是说原厂尾箱不好，原厂的万利豪的尾箱还是挺不错的啊，紧实程度都很好，而且是一把钥匙开全车的。对。但是呢，我就是讨厌那种圆箱子，所以我第一时间就换了一个方箱子。上影的35升的黑色的非铝合金啊，这不是铝合金的啊，非铝合金的箱子，和我在我海王星上安的那款45升白色的是一模一样的，只不过号小了一号啊。然后看一眼啊，就我为什么选择了这样的一款箱子呢？首先就因为这款箱子的锁具做的特别好，没标的箱子看着真深沉。嘿，标待会儿我再说标的事儿啊。首先要的就是这感觉。买上影的这个箱子啊，首先第一个原因，好像钥匙太多了，看看是哪把。看看是哪一把？好家伙，大家看看这一串钥匙，看着跟监狱长似的，全是车钥匙。好家伙，你这是关了多少个冤魂呢？首先啊，说这上影这个箱子的好处啊，优点啊，第一就是这锁具，对，锁具质感不错，很可人疼。一听这声啊，有点档次的感觉，不晃吧？对。虽然是一个通用型的造型，这个锁具出现在国产的大量的尾箱的上面，但是它这个做的特别好，公差很小，扣紧之后，骑行时候没有异响，完全没有异响，光听声音就能听得出来，没有咯哒咯哒的声音。第二，上次我那个45升的尾箱，我当时就吐槽呀，这个内衬做的太低了，记得吧？漏螺丝。提完意见之后，厂家把这个内衬改了，现在多做高了1公分。你看，这螺丝整个都包进去了，头盔不用套套，直接就往里放。也不用担心它会划到这个螺丝。哎，对，这很重要。第三，还有一个这个改进就是，上回我不是吐槽嘛，我说这个反光贴给我贴歪了，这回厂家学乖了，客服跟我说我没给你贴，你回家自个儿贴吧，回家自己玩吧，满足强迫症患者啊。看一眼，几个贴都没有给我贴。上影这个牌子的箱子，其实还是挺精致的。哎，其实我发现不贴挺好看的，特别是哎不贴感觉跟我这车特别搭是吧？黑色的啊，不贴。价格说实话卖的也不贵，全套配全，就是带内衬、带靠背，什么都配全的这种35升箱子，满配满血版是328块钱。我觉得在尾箱里面算是一个正常的价格。关键是它因为不是铝合金的，但是它做了一些磨砂材质这个表面处理啊，摸起来首先这个质感还不错，其次分量很轻。这个箱的连底座全部加起来是4.5公斤，如果是同等体积的35的铝合金的尾箱的话，一般的重量是在7.5公斤。特别是像 UY 这种车呀，因为我在网上看到很多车友说 UY 的这个铝合金的这个后货架呀，没有那么结实。有人出现过后货架断裂的这个情况，就是因为箱子安得太沉了。所以这回为什么说选择这样的一个小款的箱子，而且这个箱子35升，放我的这个外星蜗牛的波波盔复古的这个3/4盔。很富裕，就哪个角度放都 OK。哎，我不知道你的全盔能不能放下，试一下。躺着放应该没问题，不用躺着放，可以没问题。小号的也不叫小号 ，L 号的，就是不带特殊造型的，不带尾翼的，不安那些乱七八糟的附属配件的全盔 L 号的法士德的816，法士德816。哎，我们就拿这个全盔做一个演示，它正好可以，哎呀。很轻松的放进去，所以这个35升的尾箱的容积也不算小啊。